那前面都写过了，都大概差距不大。OK， 所以第一个啦，我们先怎么样？先产生一个变数。那变数的话呢，预设值等于零啊，我习惯是零啊。其实你也可以把它改成零，把它改成 false。false 的话就是哈、否不是啊，那什么意思呢？它 result 这个其实哈、这个主要是这个变数里面放的是能不能被其他数整除。如果它变一的话、就是 true 就是被整除了，被整除就不是质数了。那所以预设值它就是不行，它零嘛 ，OK 哈。但你可以用 false 啦，不过打 false 相对哈，你要打五个字，打零的话就打一个字而已。OK， 所以零其实以后哦，你们看到在那个什么呢，程式里面哦，零其实可以代表 false 哦，一可以代表 true 哦。啊，我的习惯哦，因为懒。不是懒的哈，可以少打很多字，所以我一般我都用零来代替 false， 哦啊，一代表 true， 这是我个人习惯，但有些人没有啊，你会发现有些书里面他还是打 false， 哦啊 true 的一的话 true 啊，不过我这边跟各位讲哦，零就是它不能预设它是没有被其他数整，那、啊、再来怎么样？哎，请输入一个整数，有没有？就刚刚我跳出来的，然后呢，特别注意哦，输入进来之后74呢，它一定是一个什么一个字串，这前面一直强调 input 它预设就是一个字串，所以我前面加一个 int 啊，因为预设就整数了，所以整数了哈、所以一定我们当然也可以用 eval 这个来转，但是这边因为已经讲了，就用 int 用 eval 也可以了哈、然后呢，前面加一个变数名称。就是叫这个 prompt 哈、这个 prompt 的话呢，我们把这个74先放进去给它。那我要怎么检查质数嘛？所以 for i in range， 我刚刚讲哈、in range 的话呢，从2开始，为什么从？因为一一定会整除啦，啊，所以我们从2开始检查看看能不能被2整除，然后一直到哪一个呢？到它自己本身的前一个，这中间的其他数字哈，其他整数哦，哎，能不能被整除？所以一个一个抓出来，一个一个跑，然后做什么呢？底下就是逻辑判断。如果这个 prompt 哈、它能够除以这个 i 的值哦，能够等于零，表示是整除的意思哦。所以这句话说，如果能够被其他数整除的话，然后做什么呢？哦，这个时候的话，我就把 result 这个变数呢哈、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一，表示 true 就被整除。所以这边零意思不能不预设是没有被整除了 ，OK 哈，然后一的话就是表示，哎，它已经被某一个数字给整除了。那其实哈、底下最好是当然如果你因为不可其实已经不是质数了嘛哈，所以啊，如果你希望呢不要再往下跑其他数字的话，其实你可以加一个 break 啦 ，break 意思是什么？啊，不用再找，因为它已经不是质数了。你如果在后面还有被其他数整除，那反正它已经不是质数了。那你再怎么样找，它还是不，所以其实后面加一个 break， 意思说可以让程式停下来了，啊，不用再找了，反正不是了。OK 哈，意思是这样子。那底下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再加一个逻辑判断。什么逻辑判断呢？如果哎这个 result 这个结果啊。等于一的话，那、其实如果你后面这个不打没关系啦，因为我讲过嘛哈 ，if 如果它等于一啊，等于一就是等于 true 啊 ，true 如果是 true 的话，那就是跑这个 ，OK 啊，可以简写的、你可以写成这样等于一，其实你也可以写成什么等于 true， 这样其实也是可以的，就是你可以拿什么了拿。一来代替是 true 啊，哎，不过其哎对啊，你可以拿那个这个一来代替 true 啊，不过相较之下了哈，我比较一下，当然哈，几种这种是第一种写法，第二种写法是等于一，第三种写法是把它清除，因为 result 本身就 true 了嘛 ，OK 啊，所以三种写法最后我是选这种，为什么？因为这种程式最短嘛，有没有？三种都一样哦。结果都一样啊，当然写这样不是比较精简嘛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所以我的时候有时候为什么你想说，哎，我每个地方写都不一样哦，那到底都所以啊，为什么我写这样？因为这种写法是最精简的。OK 哈、所以以后你看到那个其他地方写的有点不太一样哦，
你要有辨识能力哦。OK， 而且最好是你可以写成你习惯的样子，哪怕你从别人那边 call 程式过来，或者你从网络上 Google 到的程式，你也要有能力哦，去把它稍微写成你习惯的样子。不然我跟各位讲啊，你永远都看别人的程式，你怎么看就不顺眼就对了。我自己是这样子啊，我第一个哦，像我即便参考别人的程式，我第一个哦，我还是先把它改成我习惯的那个样子。我怎么不改？我若没有改，我真的是怎么看我都觉得就是觉得怪，哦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哦，就像有时候同学问我问题，他程式已经写好了，但我要怎么样哦？我还是第一时间，我还是先把它改成我习惯的写法，重写。不然我发现哦，他们有些同学写的真的是太琐碎了。OK 哈，有些拉一拉扎的，本来这样就可以写了，他就写了很多乱杂七杂八的东西，啊，我一律就把它砍掉。OK 哈，然后哎写完之后哇，好清爽，看起来就很舒服。OK 哈，好，那它如果是等于一的话，那表示什么？它不是质数，反之它是质数，哦，应该可以看懂这意思啦。哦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就是刚刚我秀的这个结果，所以我刚刚输入什么53，它跑完之后的话，哎，这个地方。它就跳到不是质数，是质数，因为它都没有被其他数整除，然后 break 掉之后就跳到这边来了，好，然后就继续跑，哦 ，enter， 好，是质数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刚刚输了74啊，哦，其实应该其中有个数应该被3还被2，被2应该也可以哈，哦，OK， 好，啊，如果被2的话，它就 break， 也就是说其实跑到2就跳了，后面就不用做了啊。但是如果你没有加一个 break， 它2345继续跑。等于继续检查，啊，继续检查当然更花时间嘛，所以有的时候，哦，有没有加一个 break 哦，对，关乎到你那个程式的效率啦。所以有些时候说，老师为什么我的程式跑好久都跑不出来，哦，有的时候少一个 break 嘛，啊，你已经找完了，你干嘛让它继续再跑回圈？明明已经找到了，而且只会有一个嘛，那你为什么不把回圈停下来了？你还叫它继续往下跑，那不能浪费时间啊。如果你那个资料量很大的时候，那更久了。有没有？但是目前是看不太出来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数字太小了，是不影响的。可是呢，哈，哎，有的时候呢，如果你那个资料很大，哇，一大堆资，从可能 database， 从资料库，从网络爬下来，你可能马上又要去检查，做下一个动作，那你很多时候都卡在这个地方。OK， 那当然只是一个小小的地方。OK， 好，那可是你想，就马上就有同学说，哎，老师，那为什么哈？这个地方感觉好像这边有一个判断，你这边有一个判断，哎，是不是可以把两个程式哦，是不是只要变成一个判断就好了，哦，不要再多一个，感觉好像这程式多了好多行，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让程式更精简的？来跟各位讲哦，这边的话哈，其实这是方法一，这个方法是比较标准版，所谓的标准版就一般是会建议是这样写啊，比较不会错。但是如果哈，你要让它更简单的话哦，其实哈还可以把很多行给去掉。不过有一个地方哦，大家注意一下，我再跟各位讲精简版哦，这个写完之后啊，请各位先试一下，待会我们把那个这个程式如何再更精简哦，那部分再跟各位说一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。哦，所以其实质数啦，这个逻辑很简单，但问题你要怎么样快速的把一个逻辑。对应的那个程式给快速写出来，而且写出来还要是正确的啊。第一个先求正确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再去思考，哎，这个程式有没有办法写得更精简？啊，程式更少一点，有没有？那里面的话有没有办法让它有些地方可以不要啊，不然感觉好像拉一拉扎，变数越少越好，如果判断越少越好哦。可是要怎么写哦？那请各位试试看哦。